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周晶，来自陕西西安，80后的自媒体玩家，同时呢是一位4岁孩子的宝妈。这几年最深的体会就是生完孩子后，我们的时间跟身体不再只是我们自己的了。那生产过后呢，身体的各方面机能断崖式的下降，健康就成了我们的首位，自己的、家人的，也就是我们所说的一，没有一的话，其他全都是零。我27岁那年选择了裸婚，婚后没有出月子就步入了工作，生活的琐碎、工作的强度、压力，各方面扑面而来，身体也随着年龄的增长一路急速下滑。一次开会中突然的晕厥，工作停滞1周，让我意识到了亚健康的可怕，开始各方面提高自己的免疫力。保养的路上走了大几年，已经很少有产品可以使我眼前一亮，为之惊喜了。然而去年的8月遇到了凯利，最让我心水的2款产品。第一款呢，就是我把它称为口服热玛吉的。上次我给大家安利 NMN 的时候说对法令纹有改善，但上次这一边浅了，然后这一边还是有的。可是大家现在有没有发现，我不笑的话，平行去说话，不但两边的法令纹小了，而且这个苹果肌也有一点可以看到。那市面上这么多的 NMN， 如何去判断它的好与不好呢？看我的这一级属于特级。那在 NMN 中呢，纯度相差0.1呀，它的吸收率就会下降40%到5%。一款唯一可以做到舌下含服的 NMN。第二个宝藏就是这个清气片了，我会经常呢去给我儿子和他对于小孩的一些咳嗽啊、感冒啊，效果都会特别好。那对于大人呢，可以直接进入细胞拔枪去清除自由基，预防疾病。不喜欢喝水的10000个推荐。那喝这个呢，会给你带来仪式感，看到没有？它有小小的这个起泡，然后呢，它并且还伴有淡淡的蓝莓香，非常的好。那我自己早起呢，午后各1杯。现在呀，小家伙更是每天跟我抢着喝。全球的疫情袭击，家人们的抵抗力跟清除自由基都成了我们统一的目标。最让我开心的是，凯利不但给我们家带来了机体免疫力，同时呢，赋予我们财富的免疫力，那更同时让我们获得了价值的免疫力。同年的10月底啊，彻底分析了解完凯利的分配机制，我就迫不及待的把这份美好跟事业分享给更多的人。产业一体的强大背书呢，让我收获健康加事业，还结交了来自全球的好朋友，一举多得。我想这份健康的事业，我会终身经营的。